悠悠卡。一开始我甲创作者咧讨论讲，伊有囡仔的唱歌的部分，伊讲伊迄边是教室，有足侪学生的，讲有100外个，我讲哇，我足久无看到即个大场面啊。然后香蕉是 banana。我们就是来来回回的，因为主要是我唱嘛，然后我唱，我就会觉得哦，这句安尼不好听，爱改一下。然后他就会说，你感觉安怎唱较好？我们就会这样一直去截取彼此的建议，然后一直去修饰它，然后最后的成品应该说都是我们共同创作出来的成果。创作人总是会希望家己下一歌可以原汁原味的保留下来。可是老师他就分享说，一旦有台语练，有下面咱一定要华语。听老师这样讲，我们就去思考说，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东西全部都换成台语，安尼敢若较厉害。无共款的语言内底会当学到无共款的讲法啦，然后因的迄个开口啊，拢袂歹。因为你像我伫马来西亚咧表演的时阵，伊马来西亚咧甲你开讲的时阵，伊甲你讲一句内底，伊包含4种语言，这就是正港的多元社会。是这个部分，我感觉台湾嘛是会当往这个方向。咱虽然讲咱是台语的专辑，加一个语言以来，这是嘛是真好的代志。我们先补一下 bicycle 好了。因为趣味的交通歌，当然伊原本的出发点是希望透过讲3种语言，希望讲会当就是台语、华语、英语这交叉使用来凸显一个德语的趣味啦当然这是真好的出发点，事项拢会当用台语来讲，只是讲这个台语当然有可能是吸收外来语。总的来讲，虽然讲有这个修改呢。这个趣味交通歌，有原是一个足活泼真活跳，会当带动囡仔真轻松的气氛来认捌这个交通工具真好的作品。